喜舍的心愿，依循前人们的航途典范，以崭新的思维擘画未来，奉献所能，救度众生为直至，承担使命，继往开来，互信互助，相濡以沫，让法航团队坚强稳固，搭起天人的桥梁，接引更多的众生共上慈航。经典是祖先们留给我们的精神财产，智慧的结晶，作为光明人生的指引，放诸四海而皆准。西方国家已经领先将我国古圣先贤留下的经典列入大学的必修课程，并且认为将来能够幻化人心于世界的唯有靠我们的中国传统文化。2014年5月25日，和谐中华第五届海峡两岸经典文化推广汇演。今届活动台中、厦门、福州、济南四个城市联同港澳两地同时开幕，一共有30000多名考生报名参加。我们今天在这个下午3点，我们举办的这个汇演，共是两岸六地同时举行。礼、乐、射、御、书、数为当年孔子教导弟子的必修功课。5年来，活动的规模和影响力不断扩大，每届盛会均有数万人参与，已经成为两岸规模最大的文化盛会。背着那书包上学堂，不怕太阳晒，也不怕那风雨狂。唯愿继承圣人之志，代代薪火相传，促使大同世界早日来到。围观四周的观众报以热烈的掌声，同喜同贺，在广场旁边的金字塔前面合影，全体齐唱《礼运大同篇》。下午偏斜灿烂的阳光与每一张容光焕发的脸孔两相辉映，仿佛上天亦都为这一场文化盛宴鼓掌喝彩。师德慈辉普照，老前人前人圣德无边，大道尊贵在天命流行中震撼世界。崇德雅加达道场全体点传师道亲，将知恩、感恩、报恩化为实际行动，为提升道务发展质量并进，扩大举办雅加达道务中心成立25周年。暨道场成立感恩纪念大会，甲海洋大礼堂举办庆祝活动，提供舞台让优秀的新生代融入道场，发挥创意，展现活泼昂扬的新气象。本次活动内容以加强道亲修办之饮水资源，建制祖师祠、不休息菩萨纪念馆、道石馆等，供道亲朝圣参访。崇德负责群代表团莅临，200多位欢迎队伍排列迎接。
现场一片欢欣，喜气洋洋，缤纷热闹。巨大的红布帘由负责群共同揭幕，陈设不休息菩萨生前著作，会议室及客厅，前人老蜡像端坐于办公桌前，各单位及印尼总会各组线点传师前线500多人，现场3500人共同见证崇德海外道务发展盛况。大会现场齐声合唱《发一崇德之歌》。紧接300位学界年轻学生带动唱《世界属于我们》，充满朝气，展现活力，祝愿世界和平，人人充满快乐希望。当然，这只是一个开始，我们希望能够迈向标准的道场，所以我们恳请不休息菩萨继续引导我们，恳求道务中心负责群继续给我们关怀、支持、指导。所以就在1994年，我们的前人冒着生命的危险，从新加坡来到了雅加达，成立当时候最大的一个佛堂。在台上的全体点赞师，始至永至追随我们最敬爱的前人，正式开锣。在全体负责群的见证下，正式敲锣开锣。Pusat Ketuhanan Jakarta。此刻舞台上飘起五彩的雪花，就是为我们发一崇德海外第七大道场来祝贺，这也证明了发一崇德是一体的，彰显了我们发一道脉的传承，人可以说四海一家亲。大会进赠与道务中心每位负责群嘉惠永明奖杯，以表至诚感恩。恭喜雅加达道场各公共佛堂道务宏长采访兼努力。印尼传统舞道迎宾嘉年华，热情洋溢，竭诚欢迎来自各地的嘉宾前贤。音声乐情传向心，天真活泼的青少年界以传统竹制乐器合奏印尼民谣，配合小天使百笑篇隽永的吟诵，经典是圣哲所遗留下来的生命智慧，更是人类文化传承迈向未来的动力核心。传承永续，再创新局，莲花朵朵开。前人为道奔波，在新加坡卧病住院，而心依旧挂念着雅加达道亲，念念是道务的拓展，念念是后学门的成长，后学门对前人的厚爱深深感动，难以忘怀。天考人验，又逢印尼国家暴乱，经济崩溃，点传师前贤们以身试道，对道的信心，对前人的忠心，大家越挫越勇，团结合作，突破万难。不休息菩萨慈悲指示，雅加达再努力些，提升质与量，3年后或许成立道场。时代的天使热血在胸膛，将人们更上道德
semuanya. Menerangkan pelita hati. Kita sebarkan terus pelita ini. Jin dai biao. Chong de fu zhe qun zheng shi xuan bu. Mewakili Dewan Penanggung Jawab Fai Chong De resmi mengumumkan. Ini Yogyakarta Dao Wu Zhongxin 25周年及成立道场感恩纪念大会非常非常圆满成功。Sangat sangat sukses. Luar biasa. 看到崇德世界一家。Melihat seluruh keluarga Chong De adalah satu keluarga. 看到崇德不分你我。Melihat Chong De tidak membeda-bedakan. 我们时间不管在何时。Kita tidak peduli kapanpun. 地点不管在何处。Dimanapun. Chong De 的盛况。崇德 ini. 我们永续发展。Kita terus mengembangkannya. 祝大家。唯有慈悲喜舍的心量，才有弥勒家园的景象。唯有继往开来的志向，才有三界一缘的盛况。感恩纪念大会活动就在《传承颂》的歌曲中告一段落，而雅加达道场对于道务开创再出发，正开始准备起航。薪火相传，天恩师德加披，宝岛台湾的众生福气。60年前因缘际会，使斗六这个小乡镇成为发一组开基之地。60年来，在老前人、前人辈及诸多前贤的努力下，开枝散叶，成就今日发一组及崇德之丰源大道场。云林道场以饮水思源感恩的心，筹办发一崇德云林道场60周年感恩大会。2014年12月7日，于云林县立体育馆登场，现场近万人，座无虚席，将体育场内外挤得水泄不通。1000多名的演出人员在舞台上尽力挥洒。8个多月来辛苦练习的成果，用喜悦及热情感谢曾经为这块土地努力过的前贤。为期1年多的筹划，经过云林道场负责群点传师指导，从无到有，不断开会沟通协调，到节目方向拟定，各节目密集彩排修订，大家目标一致，要将老前人前人这60年来的成果展现出来。众人齐心戮力，众志成城，汇聚成一股大洪流，凝聚了云林道场大团结，展现了云林老干新知大格局。发一组在老前人的带领下，以儒家老安少怀、名包物语的精神应试。民国68年，老前人在云林县西罗设立信义育幼院，是西罗镇内唯一一所非营利组织的儿少安置机构。经过6年漫长兴建过程，终于在103年7月13日，育幼院搬家了。院长带着孩子们从西罗一路骑到斗南新家，短短18公里，却骑了35年才到达。许多关心育幼院的爱心人士一路相伴，到达育幼院时，大家感动得红了眼眶，因为我们有了真正的家。经过近半年的安置，民国103年12月4日，信义育幼院正式落成启用。数千位道亲与点传师从全国各地前来祝贺，曾经照顾过育幼院的各界人士也到现场观礼，一时之间观盖云集。剪彩启用时，上天也降下了甘霖，如同众人激动澎湃的情绪，大家一起见证了大爱的力量。董事长赖玉寿点传师更是感动，
因为建院期间建材成本攀升，募款困难，工程停停走走，几度付不出工程款，还好上天眷爱，在各方善心人士捐书、道亲努力募款下，终于完成这个几乎不可能的任务，也让孩子们有一个安稳的家，让老前人、前人的爱继续在人间延续。学界百位带动唱人员在主持人的引领下，由四面八方蜂拥而出，挤满了舞台及走道。随着无尽的大爱音乐响起，整齐划一的动作，活力充沛的舞步，为大会揭开序幕，表现出学界生龙活虎、年轻气息以及老干新知的新气象。以欢欣感恩的心情来办这一场前所未有的感恩活动，后协仅代表云林淡爽欢迎各地的嘉宾回来指导。传承六十，道范德风习之思，庆贺六十，回国圣业无休止。恭喜重修堂六十周年。云林道场特地借此盛会，以手中敬意奖及技师之志奖来表扬他们。手中敬意奖的受奖人都是在道场上真心付出，领受点传师天职达40年以上的点传师，天恩浩瀚，无量悲怨。老前人、前人及诸位前辈来台阐道，为引渡台湾有缘众生，虽然尝尽苦头，仍不改初衷。太和旅社陈太太的发心，让未来道场发展播下根深蒂固的种子。重修堂林书昭老先生向道不舍之心，重修立根基的演绎令人动容。继续将这份发心永远的流传下去啊！是。崇德旗帜在老前人、前人带领下，方向明确，行动一致，继续迈向下一个六十的高峰。浩瀚宇宙无垠，万物包容涵养。6万年来，红尘众生心中弥漫着矛盾与不安。白羊天使以启发众生良知良能为旨志，破除众生的矛盾、恐惧以及贪、嗔、痴等无明。先要有正确的心态，感恩知足，生活更愉快。60年来，老前人、前人苦心擘画，造就今日的大道场。展现前人永续传承的理念，三界一圆的和乐天堂。泰山不辞全石，故能成其高；河海不择细流，方可就其大。60年来，云林道场在老前人、前人睿智领导下，许多前贤牺牲了青春、健康，甚至是生命，也要为众生出离苦海搭一座天桥。鲜明丰富的背头呈现大庙多、训文多、大仙多，传统民俗舞蹈展现点传师多、舍身办道多，太平鼓的舞蹈象征点传师及前贤们为度化众生无所不用其极的智慧法门。当音乐旋律加快了速度，积极的行动，崇德号承载无限的愿景希望，要让崇德精神
飞向大未来，迎向大格局。白羊盛典，百孝经，不仅传遍宝岛台湾，更在世界各地发光发亮。各区读经班精选出140位小朋友，以百孝篇文武精神，配合拳脚功夫读诵，将中华文化动静之美及道场活力展现无疑。老千人前人一生为推广儒家思想，老安少怀的大同理想不遗余力。重相逢是成道大仙游礼天乘龙跨凤驾祥云送来了无限祝福。画面中一幅幅重新描绘的大仙容颜，栩栩如生重返人间，敬祝所有道亲圣凡如意，崇德海内外道场人才济济，传承永续。这个安慰，今天呢感觉非常安慰。这个节目哈、这个节目实在是太好，实在太好。想不到云林道场啊，想不到云林道场有这个水准，有这个水准。老中青少，老中青少，要什么人才就有什么。没什么人才，有什么人才？你看这个演员呐、你看遐演员、都很优秀，拢是真优秀。真是，真是不输台北。真正不输好台北。而且人很多。而且人都真多。不容易。老人都是沾光，老人就是沾光，老人就是配德性，老人就是配德性，这是最重要，这是上重要。祝大家成功，祝大家成功，我们就成功，咱就成功。好的，好。从负责群手中点燃了来自上天的星火，这星火是光，是爱，是对自己生命的觉察，与对众生有着无限责任与担待。传承道脉，星火延续，现场近万盏灯同时点亮，每一盏灯都驱走了黑暗，唱出了所有人的理想，要让崇德旗帜飞扬于世界每一个地方。我们大家怀着无比感恩的心来筹办这场盛会，他不是要来见证云林道场有多久有多大，而是要来感恩老前人前人辈的60年来辛苦耕耘的点点滴滴。云林道场60周年，大大圆满成功，圆满成功，热烈的掌声。云林道场60周年，代表意味着崇德60年，我们看到的后起之秀，人才的辈出，各方面的演出的精湛，而且三件一言的表现，这个就是一个见证。我们要更发展，要更宏展，祝福大家圣凡如意，大物宏展。在充满震撼与感动中走入尾声，祝福发一组大物宏展，各国道亲圣凡如意，祝福各道场人才济济，传承永续。让崇德之光四海照亮。我们有着相同的根源，相同的佛性良知，带着各自的使命愿力来共办一场，尽一份心，献一份爱，道场因为有您的参办而更精彩。让我们珍惜现在，开创未来，责无旁贷，将使命承担，让我们感恩再出发，
一起迎向更光明、更灿烂的明天。